看看啊，满西屯就剩这几个幸存者了，现在都逃到山上来了，还有不能动弹的，还有十多个人失踪了，都无家可归了，看看啥都没有了，房子也塌了，庄稼木耳全没有了，现在吃饭都是问题，这啥都没有了，看看我撞的不能动弹了，急需治疗，还有个小孩，你看都是老弱病残幸存者，剩下的都冲走了，找不着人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八九，看了这个影片啊，真的蛮感慨的，读了这么多历史，真的可以发现自古以来啊，中国人民一辈子都在逃，以前啊，逃到了尽头，还有农民起义，现在是什么下跪磕头，包括中共以前所谓的两万五千里长征也在逃，国民党的败逃逃到台湾都在逃，而我今天啊，也被打醒了，即便今天中共打台湾啊，中共不可能内乱，中国这几年发生这些破事，我就说这三四年好了，也没有掀起什么多大的政治改革运动，白纸革命算吗？不算，白纸运动只是一个结果，它不是过程。打台湾，只要中共拖着学他霸国那样啊，其实受影响的人不会太多啊。你看一下莫斯科那边的人民啊，受到什么影响吗？没有，照吃吃，照喝喝。前面那几个月被制裁的时候比较惨而已，可能最多受影响的就1/14，最多最多1/7啦。那换句话说，中国现在都已经惨成这样了，还能多惨？三年特色管理也是惨成这样了，受影响的人也超过1/14，甚至1/7吧。那又如何？最惨的大饥荒也不见他们反，他们一直在训练人民的忍耐力。他们人民的忍耐力是比我们台湾人啊不晓得高几千倍啊。或许被迫开战的那一天啊，我们台湾人还会自己受不了自家政府啊，算了啦，投降好了啦，烦死了，还骂自家政府保护台湾是挑衅中共，已经有人这样讲。但是啊，我们今天还是要来关心一下东北三省，东北的惨啊也不输华北地区，东北是中国的粮仓之一啊，生产量是全中国的大概1/5，这些农作物啊惨遭重创，那没有被淹没或是冲毁的地方啊，也纷纷出现了蝗虫过境虫害，而过几天又有卡奴台风准备要往东北前去，而这些被大水淹没的土地啊，要恢复生产估计也要好一阵子，包括要消杀要整理，避免一些这个传播传染，不然后续肯定又会有大规模的这个盛行，对吧？我们就说光东北黑龙江一个省啊，就有25条河流溃堤发大水。武昌市营城子满族乡南土村，我生活了31年的家乡，98年的大水我才5岁，13年的大水我亲眼目睹了，如今2023年的大水真是惨不忍睹，什么时候这场水灾才能过去，真的是像在做梦一样。但是其实这是真的，这不是梦，大水带去的不只是我们的稻田，它更是我家乡父老乡亲的命啊，眼睁睁地看着自己辛苦一年的劳动成果还有2个月就丰收了，如今一点一点的看着没有被这洪水淹没，颗粒无收，房屋进水，啥办法都没有，人员撤离不知道何去何从，有的都上我们村子的学校啥的去住了，倾家荡产呢，3年都白干，就算是以后老天爷赏脸风调雨顺，我们还得奋斗3年。我看到一张张熟悉的面孔站在高处往下边看自己家田地的那份无奈，那份不舍，那份无助的时候，我心里有多心酸，他们有多难过。而中共现在下令什么呢？要启动防灾资金大概30亿台币啊，去援助华北东北地区那些农作物受灾啊，农业生产受损的农户。那2年前的郑州水灾啊，那每个农户啊每坪只有几块钱的补助，每头猪牛啊最多也就20-30块钱的补助，重点你还要去证明这是你家的牛或猪，然后它确实 A 死了哦，你还要去申报，你还要去申请，过好几个月才能下来，下来之后还要扣手续费。当时就有人在拍片抱怨嘛，我们分享过，我们到时候就来看看几个月之后多少农民能实际拿到多少补助，那又有多少是中共自己人摆拍说，哎、欸、啊，我是个东北农民啊，哦，政府赔偿了我几万、啊、几百万，哇，中国政府好牛啊，我们旁边的人都是这个农民，我们赔了好多钱啊，牛啊，中国政府共产党好爱我们啊，然后狂删那些维权啊拿不到补助农民的影片。最搞笑的是什么？中共现在还说要免费提供1000万人民币给苏丹人民，而巴基斯坦啊，在给1亿元人民币的基础上，再额外增加3亿元人民币去帮助他们国家，所以总共啊出了4亿多人民币去帮助他们国家。
看一下这个影片吧。中国政府将向苏丹提供1000万元人民币的紧急人道主义物资援助。根据巴东的需要，中国政府决定在已经提供的1亿元人民币紧急人道主义援助的基础上，追加提供3亿元人民币救灾物资。中方已经紧急筹措了200吨蔬菜，将通过卡拉昆仑公路尽快交运巴方。一转眼成了灾民了，什么东西都没有了，太难了。租的房子盖上葫芦，结果发大水了，把房子淹了，里边几乎东西全都淹了。挣点事儿太不容易了，都说有人就有钱，这几年挺难的。本来寻思今年好好挣点钱，结果在这租房子又发大水，承受不了了。一转眼我成了灾民了，从头开始了，又从头开始，太难了。看看我好好的屋变成了这样，我现在是从头开始，所有东西全泡了。我做买卖的我不好活，当地村民更不好活。看看这天天河一村难民村如今变成了这样。我们看到这个赔偿已经比现在中国境内的援助高了，对吧？结果中共现在境内各种的摆拍啊、贪污啊、变卖物资啊，我相信中共绝对会拨款吧，钱也绝对会下来给地方政府，但是实际用在灾民身上是多少？假如哈，一个省一个市拨了5000万，那多少是市长、市委书记，还有这个街道办书记，还有跟下面的村长、村里长、村干部要分嘛？那又有多少配合重建的厂商、配合的捐款单位要分一杯羹？我估计这个比例最后用到灾民身上，可能是100万、200万而已吧。这个在中国应该也不是什么秘密了，层层加码跟层层剥削。虽然小粉也知道这是真相，但他们不愿意去承认，他们自己也都想当官去赚这些钱。所以啊，我真的觉得太多人被洗脑成功啊，认为在天灾过程中泄洪是正确的，这是全部的都是天灾，不是人祸。而中国没有像样的排水系统跟分洪道都是正确的。那些比起高楼大厦跟捷运是不是新的，我比较关心这些。下水道那个能看吗？那个要怎么彰显我伟大复兴呢？那没有用啊，高楼大厦才可以彰显我楼盖得很高，我人民生活水平高。是啊，最近水平是蛮高的哈。虽然霸州跟涿州啊，东北一些地区的人民有组织起来去当地政府抗议，或是到水库现场去抗议，但我们可以发现这个抗议的人数比例超级低的。首先啊，这些站出来抗议的人给你一个赞，我们来算一下，霸州人口77.6万，去当地政府抗议的目测大概100来个人而已，77.6比100多。涿州人口71.8万，差不多抗议的人也是这个比例。东北三省的人口加一加也非常多，去水库现场抗议的100-200个人不到。OK， 这边给你们找一下借口哦，这些灾民他们现在在重建，所以怎么样，没有时间。没问题，我们来过1-2个月来看一下，会不会这些灾民缓过来之后去跟政府抗议。还是受不了，咱就搁一边站着，别拿着鸡巴屁屁花花的。行了，看热闹。你俩哪个部门的？你俩说一下子。哪个部门管这事儿？来，哎，你别给我指使花的。你俩哪个部门？现在抗洪呢？你说哪个部门的？你看不了啊啊！你看不了啊！看看多少车，看着多少车。说倒垃圾行。第一，强行政府等红灯问价；第二，给老百姓有一说法，给一安置，我连村道都成。你连我们全都给找一地方给我们安置了。遭灾的时候，等着救人的时候，看不见城管，看不见你们。这他妈现在连村现在都淹这德行了，你们他妈往这儿拉垃圾，我们倒看见你们了。你们他妈逼还算人吗？你们有点良心吗？你们就该活，我们就该死。城市的垃圾就都拉我们这儿了，你们城市就得活着。你们城市综合执法完了之后，你们就连城市弄完了，农村我们就不要了，老百姓就不该活，就都应该死。瞧瞧连着村遭遇百年不遇的洪水，完了之后他们还这么干，这么些大车往连着那儿倾倒死猫烂狗，连着村2000多人，你们还让活不让活？看着垃圾车，哎，闲着说的啊，咱们赶紧出来啊，堵着他们。领导批准的啊，赶紧人，咱们都要跑了啊，人都走了啊，看，赶紧来啊！看着啊，这帮人倒车呢。倒车呢，要跑。而且如果全中国人民真的都如中共说的那样啊，都是同胞，共赴国难，那上海、深圳那些地方啊，应该要发起声援抗议活动吧？结果没有哎，那下次的灾难是不是还会到来？会啊。你们每次的得过且过，每次的事不关己，都是在累积下一次的苦难。总的来说，还是有一天会轮到你们身上。谁能想到国际大城市上海在去年的3到5月发生了什么事？你能保证5到10年内不会又有别的政治挂帅运动降临到你的地方吗？捐款什么的，民间救灾队去帮忙，对，我也看到非常多，虽然也是一种爱同胞的形式，
但要基于这是天灾，如果是人祸的话，政府要出来承认，基于一个有法治、司法独立、财政透明、官员财产也透明，而且有言论自由的国家，捐款去向也会公布的单位。不然你次次的天灾搞成人祸，民间出钱出钱，出力出力，总是比政府多，比政府大。但最后功劳是谁？是伟大圣上啊！圣上治水有功啊，政府坐收你们的成果跟善款。在集权专制国家，民间出力比国家多是非常荒谬的事情啊！你看朝鲜，他如果有灾难，绝对是政府出力比民间多。但你们中共享受着权力，当责任跟压力来的时候，就甩锅给平时没有权力的百姓去买单，哪有这种道理？逼民众入股赚钱的部分，赔钱才让他们追加投资金跟一起赔钱。政治体制不改，中国不会好啦。这是温家宝说过的话，送给你们粉红。而我们可以发现，以前大家都说哦，东北是块宝地，东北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。确实，东北在大清帝国的时候确实是块宝地，你没有申请，你没有批准，你还不能进入，所以这个地的土壤非常的肥沃，经济也没有特别的差。在大清的时候啊，东北是有大片的出海口的，直到清末啊，他爸国啊，你们的儿爹啊，把海参崴给拿走了，所以东北只剩下一个出河口。如果你要去其他地方出河，你必须通过朝鲜跟俄罗斯，那已经不是你的地了。之后大清帝国的皇族跑到东北去重新建立他们的大清帝国满洲国，你们叫伪满洲国嘛。当然任何政权的成立都是需要境外势力来帮忙的，中共不例外，国民党也不例外。国民党在哪成立了？夏威夷啊。之后去了日本找日本帮忙，对不对？他来过孙文来过台湾，去过日本，去过美国，所以在日本势力扶持之下的满洲国啊，那个时候的经济发展非常的蓬勃，经济繁荣的程度啊，一度超越了当时也是日本统治的台湾。你就知道那个地方确实是块宝地。但是给中共接手之后啊，把东北资源全部都分散到各个地方，然后把他们搞得又老又穷，篡改历史说你们自古以来就是又老又穷，是我们共产党救了你们东北人民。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为什么东北人民小粉红的比例这么高，你们根本就忘了你们自己是谁，你们自己有能力创造一切。今天影片到这就结束，喜欢记得订阅，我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。我是八九，下次见了，拜。